哎，兄弟，请问那个是不是元帅啊？就比今天拿去一下，好。啊好是啊，你想干嘛？谢谢。 元帅，为什么不回我微信？你谁呀、啊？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啊？我认识你吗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竟然装不认识我！你,你们都听见了吗？这个人他竟然装不认识我！ 你现在怎么不认识我？那你当初叫我小心干小宝贝，收起 这位小姐，你说我是你男朋友对吧？好呀，那我问你，我住哪儿？我生日是哪天的？我手机号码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好呀，既然说到女朋友是吧？碰巧，我女朋友今天也正好在现场。 我女朋友就在这儿。 今天是水逆吗？不放过一次机会整我。林太墨没见到，还这么狼狈离开。这个男人是魔鬼吗？你是在说我吗，小哭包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从小遇见了委屈。 就喜欢往高处逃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是那么好猜。是，你袁总通透人心。那你猜猜看，我现在想干嘛？你找了一个演技那么拙劣的演员，恰好他又是你朋友，而我又当众羞辱了他，你现在一定想破口大骂，但是呢，你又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没关系，想骂就骂吧。 恭喜你，你猜错了，你根本不值得让我生气。说吧，为什么把我赶出 M H？哎，注意你的措辞，你就从来没有进过 M H。我的面试成绩绝对有资格进入公司，而且据我了解，近五年来 M H 从来没有在中面淘汰人的先例。恭喜你啊，江小姐。 你就是这个先例，荣幸吗？凑近的看你真的太像一个混蛋了。那你再看仔细一点，有这么帅的混蛋吗？我一定会进入 M H。你一定进不来。啊、元帅，羊急了也是会咬人的。 你咬呀，你来呀，你咬我呀，往这儿咬！我不让你进 MH，那是为了你好，你就当买个教训，不亏。哼，什么为我好？什么教训、啊？我的人生到目前为止最惨痛的教训就是相信你。小时候我爸让你保护我，你倒好。 变着法的欺负我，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为什么会转学？你知不知道我到现在还在经常做噩梦、啊？